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峰哥。如何选用家用空调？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家用空调的一些常用知识。空调分单冷型和冷暖两用型空调。单冷型空调一般适用于南方地区，冷暖两用空调适用于温差较大的北方地区。其主要功能是对室内温度的自动调节，另外还具有空气滤尘除湿和换新风等功能。变频与定频。现在市场上销售的主要是变频空调。那何为变频？它有哪些优点呢？变频空调是可调节压缩机的频率或转速，从而改变制冷剂的流量，以达到根据周围环境状态而调节输出的空调器。与定频空调相比，变频空调具有制冷制热快、除湿好、高效节能等优点。空调器的制冷量、制热量。不同的空调机型通常根据制冷量而划分为几匹，比较常见如1匹、1.5匹、2匹、3匹、5匹等。空调的耗电量与使用面积。与其他家用电器相比，空调的耗电量要明显偏高，因此选一款与自己居室环境相匹配的空调至关重要。比较常见的空调耗电量与使用面积：1匹空调一般在900瓦左右，可带11到15平方米左右；1.5匹空调一般在1300瓦左右，可带18到25平方米左右；2匹空调一般在1800瓦左右，可带30到33平方米左右；3匹空调一般在2800瓦左右，可带40到45平方米左右；5匹空调一般在5000瓦左右，可带60平方米左右。视频看到这儿，您了解了如何选用家用空调了吗？如果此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长按点个赞。我们下期视频见。